欢迎您继续收看我们在北京为您带来的浙江卫视五环浙江风。今天我们还继续来聊一下中国男子体操团体今天的比赛。我们啊，通过一个短片先来认识一下不一样的中国男子体操队。有好戏就要上演了，我们现在把门打开进去看看到底是什么。快快快！快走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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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哇，你这个身材真不错。杨威平时就热情开朗，爱说爱笑，此时他自然不会放过这个表现自己的机会。丑小鸭穿上天鹅服，虽然还是有点丑，但是也是天鹅了。这一水男扮女装的小天鹅不知道是谁的创意，也只有这体操队的一群爷们儿才能跳出这样既搞笑又专业的超级水平。每年的中国体操队春节联欢会都是中国体操队快乐的乐园，李小鹏在队里更是全能型选手，主持、表演、唱歌，一个不落，将快乐进行到底。